这两个句子意义完全不一样，但是所有的字完全一样。我不会说中文，学习这个中国词典有用吗？不懂怎么用这个工具，可以给你造成更多的问题。就是一直在看 GPT 写的那些非常错的句子。你还是最好能避免用人工智能。前几天在课程的社群里面呢，很多的学生关于这个人工智能发起了非常热烈的讨论。我因为在 Instagram 上发了个 story， 引起我们今天的这位采访嘉宾的一些兴趣，因为他呢就是在人工智能公司工作。也是我们人工智能专家了，所以今天也非常开心然后邀请到米满国。那我们先请米满国同学来简单介绍一下你自己吧。大家好，我非常高兴能参加这个采访。简单的介绍一下我自己，其实之前是在香港做一份人工智能工作，就是我们想做一个语言的一个 chatbot 嘛，对人工智能和语言的这个交界做了不少的研究。我大部分的研究都是跟数学有关系，就是我们研究了一些奇奇怪怪的几何学的一些话题，然后它怎么能在人工智能运用的。米满国其实也是我们这个成功中文学习者系列的我第一个采访的对象，很多年前了，这个4-5年前了。对，所以大家对他的中文学习经历感兴趣的话也可以去看那一个视频。那你对这个人工智能行业的发展，特别是这几年，就是有很多非常热门的这些话题就是你是不是一直在关注，或者甚至去做了一些了解和研究呢？对，我一直在关注这个人工智能的发展，我也是一直在提倡大家都要谨慎的去对待这个人工智能，它并不是一个什么问题都能解决的一个工具，它只是一个工具而已，所以你不懂怎么用这个工具，你用的不好，也可以给你造成更多的问题。 By the way, if you're struggling with your Chinese speaking and listening, check out the link below to join Find Your Mandarin Voice to speak and hear clearly in less than 90 days. 另外一个方面当然是一个纯粹的数学技术的一个兴趣。既然说到这儿，我在 Instagram 上发了一张图片，其实是小红书上关于中文的一个讨论。我觉得中文学习者应该在某一个学习阶段或多或少也都会有过这样的困扰，因为中文所有句子里面我们中间是完全没有空格的，那怎么知道这个词是在哪儿结束，然后下一个词开始，就是我们说的这个中文分词的问题。米满国同学是真的写过一篇我看不懂的论文我只看到了语言学的那部分那个是我能看懂的，但是其他就是非常这个高深的不明觉厉的数学的推理和一些研究所以你能不能简单介绍一下你这个研究，然后你觉得这个中文分词在机器学习里它的重要性包括它的难点都是什么？可以啊，这100年的人工智能对语言的这个研究，它主要考虑到一些重点。第一个重点当然是分词，你可能会觉得一个中文的母语者，他应该很容易就能分词吧，因为他从小到大一直在讲这个语言，所以它应该是没问题的吧。但是其实这个问题并没有那么简单，其实中文本身就内含一些分词的歧义。两个不同的例子，第一个例子是比较简单，比如说我想说我要去香港特别行政区的最高法庭院，我想知道这个香港特别行政区这怎么分呢？这是香港特别行政区或者是香港，然后是特别行政区还是特别行政区或者特别行政区，要分这个其实对一个人来说可能没那么重要，但是对一个人工智能的算法来说这个是非常重要，因为每一个句子它的原子就是一个词，所以你不知道这个词哪里开始哪里结束，你就很难做到一个人工智能的算法嘛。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中文语言里面的原子应该是词还是字，这也很难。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语义歧义，比如说结婚和尚未结婚的学生，但是我也能说结婚的和尚没结婚的学生，这两个句子意义完全不一样，但是所有的字完全一样的。
所以对一个人来说，单独的看这个句子，就是很难分清楚到底是什么意思。你得知道这个上下文，你才能分得清楚这应该怎么分这些词。但是一个电脑要知道上下文，其实需要很多内存，也需要很多复杂的算法，你才能就是把一些上下文记下来，然后在另外一个场合采用这个东西。我做这个研究的时候是2018年，当时这个问题还是挺复杂的，还没有解决的。现在呢，在一定的程度上得到了一些解决，就是现在有 ChatGPT， 有 DeepSeek， 有 Claudette， 各种各样的人工智能算法都多多少少就是解决了这个问题，就是上下文的问题。这个分词为什么很重要？我刚才说，就是一个原子对一个机器来说，它不能知道这个是语言，它不能知道这个是一个图或者一个语音什么的，它只能看到一系列的1111000，二进制的，对，这是它的语言嘛，所以我们得把所有的东西都翻译成计算机的语言，它才能去处理嘛。我们需要把它的这些数据构成一个它可以了解所谓的了解的一个形状，要不然它就没办法的。所以我们这个中文的这个人工智能的研究，主要的是看这一点，存在空格的语言，你怎么把所有的词都放在一个位置里面，就是我可能会一个特别大的一个向量，向量的第一个位置就是一个词，然后第二个位置就是另外一个词，然后我这样把所有的词都有自己的位置，然后一旦发现是这个词，我就会把向量的这个位置变成一，然后其他的都变成零，这叫 one hot vector。但是这个东西内涵的意义特别少，可能你把它放在 alphabetical order， 就是从 A 到 Z。Dog 和这个 deer， 为什么 deer 在 dog 的前面，其实跟语言的意义没有任何关系。我们把它这个很简单的向量，通过一些统计学的方法，把它们放在另外一个向量，然后这个向量其实它存在的所有的位置，就大概的意义就是一个句子里面，在一个地方常常存在的词都会在这个向量的位置会差不多。所以比如说 man、boy、男性人的这些词，常常会在一个句子里面可以存在在同样的一个地方，但是一个 man 和一个 theorem 这两个词，其实它们的这个语法上的这个关系是非常少，那它们存在的位置会远一点。所以我们研究的问题是，首先能不能更有效的使用更少的内存来做这个东西，因为这样会快一点嘛。对，另外是语言的一些关系并不对称 ，woman 和 man 这个关系是对称的，但是中国北京和北京中国这并不是对称的，北京是中国的首都，但是中国不是北京的首都，所以这个简单的问题其实我们也想解决。然后我觉得一方面我们研究是挺成功的 ，proof of concept 是对的，但是实际上算的操作其实很难实现。为什么？是什么条件不允许吗？涉及到一些比较复杂的数学话题嘛，但是简单来说，它对规模化的 handle 的数据量是更大的。但是我们需要做的操作呢，可能会稍微复杂一点。当时是一个小创业公司嘛，可能没有时间、没钱去做这个开发的工作嘛。当然，这个技术上啊，不管是数学啊，还是这个计算机方面，就是我只能是尽量去理解。但是我觉得，其实还是像我当时跟你聊天的时候，我也说了，就是我觉得机器学习真的也是另一个可以对我们中文教学还有中文学习的这个过程有很大启发的一个角度。你说这个是以字为原则，还是以词为原则？
这个其实在中文教学界这个学界，从我读研究生到现在可能10几20年了，一直没有形成一个共识，因为一直就存在是字本位还是词本位的这个争论。就是说我们在教这个学生中文的时候，我们到底是应该一个汉字一个汉字的让他们来学，还是我们就一个词一个词的来教。因为很多学生比如说他刚开始他学的就是你好、谢谢、洗澡、吃饭，那他们学的这个词以这2个音节一起，然后记住它的意思，记住它是一个动词。但是早晚它就会涉及到一个效率的问题，这个我觉得跟刚才说这个人工智能或者说机器学习这个也有关系，就是涉及到这个效率问题。那他学到比如说几百个词以后，他肯定会发现，哎，有一些词里面有一样的字，那这个字是什么意思？是不是也需要教字？然后有一种研究学界呢，就是说你就应该从字开始教，就让他一个字一个字的去学，然后这样呢，就是他们可以从字再到词。就是当然我觉得这2种都是比较极端的话，就是我们实际的操作上肯定就是又要教词，然后又要有一些常用字，也要让学生知道啊这个字是什么意思，你会在哪些词出现等等的。但是我觉得这个是跟你刚才提到的这个字和词的不对称性是密切相关的这样一个特点。字里面也有那些偏旁部首是吧？对对，这些东西也存在一些结构，你可以从统计学去分析这些东西，然后也是一个很好的去了解这个字可能是什么意思。我们也研究过这个计算机，它原则应该是以词为本，还是以字为本，还是以这些偏旁部首，这3个方向其实都有利有弊。你也可以说这是一个偏旁部首，这里代表的意义应该是什么，或者它可能给你一些发音的一些启发。对，就是那些形声字，就是因为现代汉语里面可能60%到70%的汉字其实都是形声字，就是能够分成至少2个部分，然后有代表声音的、代表意思的。对，所以其实学生他学到比如说几百个汉字吧，就是肯定就会开始帮他们总结，或者一定是要让他们开始注意到这些共同的部分，然后不管是它声音的特点还是它意义的特点，就是肯定我们在中文教学就是我们人的这块还是比较好操作，比较灵活，我们可以调整这个教学，或者我们会综合各个方面去给学生总结。但是这个如果是机器的话，就会比较难操作，就是你需要可能一个统一的原则，或者是一个我不知道你们这个怎么去描述。但是另一方面，就是你说一个学生可能学到了100个词，他就会意识到一些 patterns。但是你想一想，一个学生需要花多长时间才能学习到100个词？然后一个机器要碰到100个词，可能是不到1秒，它就完成了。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人工智能这么成功的，是因为虽然我们的算法可能并不是特别完美的，其实它离完美巨远，但是因为我们数据量这么大，再破的一个学习方式，你花足够多的时间，你就会自然的去学习嘛。人工智能的算法就是这样的一个操作，就是它学习的方式并不是最有效的，但是因为它学的量特别多，所以它很有效的能发现这些结构各种各样的分词问题什么的都可以去解决，这是因为它的数据量特别大。这意味着人工智能的公司它最渴望的并不是一个好算法，是一个很好的数据来源和一个处理数据的一个功能。因为处理这个数据其实并不简单，你得单一同化这个数据的这个结构，可能这个数据来源和这个数据来源它们的结构是不一样的，你得想一个稍微自动化一点的方法去把它们的2个不同的结构就变成一个结构，这样你的算法就能把它当做输入嘛。一个算法如果输入是不对的，那它肯定会出现一个 bug。
大部分的软件上的 bug 都是因为我们期待的输入和实际接收的输入是不一样的。你平时常常使用的人工智能的工具是哪个或者哪些？我现在是给不少的小孩子教数学和编程。我现在是远程工作嘛，所以我时间比较灵活，尤其是编程，因为发现我想雇人的时候做了不少的面试，发现成绩单特别棒的学生其实一行代码都写不了，这个现实的情况让我哭笑不得。然后我还在研究这个问题，就为什么这么多人去学计算机，学得很用功，所以不是他们的缺点，不是他们很懒，但是他们学习的内容跟实际的在软件开发的工作没有太大的关系，甚至他们都不太懂电脑是怎么操作的。那他们学什么呢？我都不知道呀，要不我也去从事一下，就是至少可以保证一个孩子能拿到正确的信息，并没有说我会教的好，但是我会教的对。我在给这些孩子教课的时候，我发现他们常常想用这个人工智能的工具，他在写代码方面其实常常会存在很多很多小陷阱，就是他会放一个非常难理解的 bug， 如果你不是已经一个特别好的专家，你就特别难看到这个东西。那他是故意的吗？没有，他是怎么 train 过来的？就是他看了网上大部分的代码，但是实际上存在的代码大部分其实有各种各样的错误，各种各样的 bug。所以他写的代码并不会超过这个质量嘛？他给你写的这些 suggestions， 你得去判断这是否是正确，这是否是你想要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工具对一个专家来说是蛮有用的，因为他可以去判断这个输出是不是正确的。但是对一个学生来说，这是非常大的一个危险。写代码这个过程并不是从第一个字到最后一个字这样一直在线性的写。其实我先要把这个模块写，然后这个模块写的时候发生一个错误就改了，发生另外一个错误就改了，然后完整了这个小模块，我就另外一个模块叭，然后发现这两个模块应该是能交流，但是他们交流不了，因为另外一个问题，所以我去解决这个问题。所以它是这样，就是分布性的发展起来，然后最终连接了。但是人工智能给你写的代码就是这样，从头到尾一字一字就是给你写。你看这个过程，你就学不了任何东西。就算你看另外一个人在开发软件，你也可以学到这个开发的过程应该怎么样，然后他碰到了什么样的问题，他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因为你是亲身或者看过另外一个人亲身犯这个错误，然后改了改，你会学到很有用的这个东西，就是怎么去解决问题，然后什么是一个常见的 bug， 怎么避免这个 bug。那么如果这个人工智能它给你写的代码是完完整整的、完美的，没有 bug， 那我会说 OK cool that's amazing。但是因为它存在不少的 bug， 然后这些学生判断不出来这个 bug 到底在哪里，或者它是否存在，那这其实是一个非常危险的一个工具嘛。对一个专家来说是很有用，对一个非专家的人有很多很多陷阱，这是我的看法。就算是一个很明显的错误，有一个很明显的正确的答案，然后你用完这个算法，它给你错误的答案，你可以看这是错的。但是这个学生没办法去改，因为他不了解。我去改也是特别费劲儿。我倒感觉，如果我自己写了这个东西，就不会存在这种奇奇怪怪的问题，很难看得出来的问题。从另一个方面来说，这也是一个特别有用的一个软件工程师必须学的一个功能，就是你得知道怎么去读别人写的代码，然后判断它到底发生了什么，然后如果存在一个 bug， 怎么去解决这个 bug， 就是你看别人已经写完的代码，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 skill。但是如果你自己不会写代码，你去看别人的代码我
觉得是浪费时间的，因为你不知道你应该看什么。就像我不会说中文，然后学习这个中国词典有用吗？也没啥用。但是如果我已经一定的程度上有一些知识，我知道语法，简单的语法，那现在我学一些新的词在词典里面，我也可以更丰富的表达我的意思。你需要达到一定的水平，你才能把这个人工智能从一个特别大的陷阱变成一个特别有用的工具。还是强调，就是人去用人工智能需要谨慎，判断不了正确性的，就是你没有达到那个水平，你还是最好能避免用人工智能，还是要避免，这是我的看法。我觉得这个其实对这个中文学习也非常有启发。我现在课程社群里可能有就是几百个学生，也经常有这个学生去分享某一个人工智能工具，或者你应该就是给他什么 prompt 帮助你练习，或者帮助你生成一些句子什么的。我不知道别的怎么样，但是我这2天其实一直在准备一个就是关于中文里的3声变调，我想让他给我写100个例句。我平时主要用的还是那个 GPT， 我后来又用了 DeepSeek，就是因为这个 GPT 真的写出来的句子，我基本上都没办法用。我们一会儿可以再说哈，就是有没有其他的什么中文语言的特点，就是对于机器学习现在可能还是难点，或者曾经是难点。但是至少我觉得这些跟语音有关的问题，我觉得至少 GPT 它的不管是哪一个模型，这个现在都还不太能处理。很多句子它的句子结构本身就很有问题，就是它还是感觉用的是英文的那个语序，所以所有的那些副词都在后面，就是在什么地方什么时间，它常常都是放在这个动词的后面，这个当然就是非常明显的错误。然后这个跟这个发音有关的也是，就是即使他知道这个字它本身是3声，他也知道这个3声变调的规律是2个3声在一起的时候，第一个要变成2声，但是他给我的句子里面很多是完全没有2个3声在一起的。在我看来，我觉得如果你知道每个字的拼音，然后你就去找有2个字是3声连在一起的，我觉得这个应该不是一个很难的任务吧。然后我就是真的没有想到他那个出来的结果真的很差，最后就基本上是我自己重新写了一遍所有的句子啊。但是后来我用那个 DeepSeek 就是又看了一下，至少是3声变调这个方面 DeepSeek 真的这个准确度正确率要好很多。所以问你一个问题，就是总体来说，它是减少了你需要用的时间，还是加上了你需要用的时间？这就很难说了大家都认为这个东西会 save so much time， 但是如果你真的是一个用功的专家，你也会去判断，然后这个判断的工作可能会比自己写要花更多的时间嘛。但是至少你现在已经学会了，你要用 AI 去做这样的任务，不要用 ChatGPT， 对吧？这个 lesson 你只需要学习一次。咱们开始之前，我用 DeepSeek 又跑了一下这个任务，我就感觉我今天上午的时间全白浪费了，就是一直在看 GPT 写的那些非常错的句子。